色上衣的男子就是女星柯以柔的厨师老公郭宗坤。他下了班不回家，还约女同事去做脚底按摩，但这还没完。大半夜的，郭宗坤和同位女同事一起走进餐厅楼上的住家，整个晚上两人再也没有出来，而且郭宗坤还被周刊直击，光是在短短一周内就去人家家里头三次，甚至还被发现两人独自到日本游玩，回国时更刻意分开走，疑似想避人耳目，但最后又搭乘同辆计程车回到女方住家，让柯以柔听到消息只有崩溃。所以他对你比你对你的家庭还要重要，无论你的老婆有多么说她不能接受，你还去了吧？哭到语无伦次，直说不能接受。因为其实早在两年前，郭宗坤就被爆出和同一位女员工到日本出差，两人不止同进同出，甚至还睡同一张床。但郭宗坤当时解释只是为了工作，就连现在被拍到出入女员工住家，他也撇得干干净净。如果真的有什么，那直接就是在台湾就开房间了。其实我要解释这件事情是，其实我在楼梯间流眼泪，那其实我跟我老婆，我心里面比较不开心。但我是专门的，专门在等你啊。对比郭宗坤在婚宴放闪朗读甜蜜宣言，如今全都变了调，让柯以柔从幸福老板娘变成憔悴正宫，昔日恩爱夫妻档终究耐不过七年之痒。记者吴正恒李选台报道。